常年在美国打拼的王文祥夫妇罕见接受媒体专访，抛出重回台塑震撼弹。我是我爸爸的儿子，对不对？台塑企业影响台湾社会很大，我觉得呢，我应该回去台塑企业。一向不在台塑接班梯队里，过往的经营权之争也几乎与王文祥无关。不管是家里的成员也好，或是职业经理人也好，这个是我觉得是应该是股东的权益来做这个决定，并不是现在这个台塑企业的这个主管，或是五人小组，或是九人小组做这个决定，我觉得并不是。曾在父亲王永庆去世后喊出如果需要我会回台塑帮忙，也批评决策小组，引发家族内部讨论。这也是王文祥唯一扯上经营权话题的新闻。时隔12年，王文祥领导的 JM Eagle 公司稳坐全球领先地位。55岁的他，过去30年都在异乡打拼，凭借海外经营有成的经验，认为可以对台塑有贡献。文嫣这几年来说，一直说他要退休啊。那当然我很尊重文嫣他们的看法等等的，可是我觉得团结就是力量，一个家庭就要和。我有跟王瑞华书生沟通过这个事，上一代假如有什么恩怨的话，我们放在上一代。我觉得他可能是为了这个在做准备，就是王文渊之后，那要有谁来接？真正的关键是在这个长庚医院，那长庚医院现在掌政的是在王永庆的他们的后人的手上，王瑞慧的手上，所以你真的比股份来说，其实这个王永庆他们这一脉，他们的意见是相当重要的，所以我才说这个是内部要讨论的事。市值破2兆的台塑集团，能否让王文祥说回就回，势必得通过决策小组这一关。尤其关键是在股权最多的王家成员组成的管理中心，包括王文渊兄弟、三房王瑞华、王瑞宇姐妹。台塑集团表示尊重个人发言，没有回应与说明。三立新闻综合报道。